大约1个星期之前的5月6号开始啊，一架又一架的美国 C-17运输机开始飞临北京首都国际机场。于是乎，全世界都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啊，这是要到北京正式访问了。很多北京的民众啊，都在首都国际机场那个地方用手机来拍摄 C-17。要说啊，北京的民众也算是见过世面啊，怎么有这么多民众在那个地方围观 C-17呢？我觉得有这么几个方面的原因啊。第一个方面，在中国境内啊，能够拍摄到美国运输机啊，这个机会不多，而且呢 C-17非常大啊，也非常壮观呐，见世面。这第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北京的民众啊，也是通过拍摄 C-17啊，见识了美国总统出行的豪华排场、豪华阵仗。从5月6号开始啊，那一个批次来了2架 C-17，这之后每隔1-2天就会来一个批次。到昨天为止啊，据不完全统计啊，总架次已经超过了10架次，有人说是14架次，有人说是12架次，我没有具体统计啊。总而言之，超过10架次。那你想想，明天特朗普啊飞到北京，这中间可能还会有运输机一起来啊，所以总架次啊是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啊。这特朗普出行啊，也是美国总统出行啊，在全世界范围内，这排场没得比，没有任何国家元首可以跟美国总统的这个出行相比。而且特朗普在美国总统里面啊，他也是首屈一指的，他也本身喜欢讲排场啊。要知道啊，9年前特朗普啊访问中国第一次啊，一共只来了2架 C-17，而这一次呢，已经来了10几架次了。所以你可以看到了，特朗普本身呢，就是一个比较愿意讲排场的总统。那在全世界其他的国家元首里头啊，那跟特朗普就更没法比了啊。就拿今天的习近平来讲啊，那是全球2号人物啊。他现在出行呢，不但有专机，而且也有一架保障的运输机。这架保障的运输机呢，往往也是在习近平出行的前一天，先把习近平的自己的专车车队运到访国。习近平到了之后呢，直接坐自己的专车出行，跟美国总统这一点差不多。美国总统呢是野兽，那习近平呀有专门自己的红旗车队。但是习近平出访就2架专机呀，特朗普出访这不是2架，这是10几架呀。那你想想，全世界哪个国家元首能够跟特朗普相比啊？所以这个也让北京的老百姓长了见识啊。北京老百姓最近几天啊都在议论呢，说这不是出访啊，这是搬家呀，这是把白宫都搬到北京来了。那也有人说，那毕竟特朗普跟习近平是好哥们儿、好朋友啊，肯定是给习近平带了很多美国的土特产。那估计那飞机里头不少都是送给习近平的礼物啊。很多北京的民众在大街上也看到了啊，特朗普的野兽车队就在北京的大街上已经开始趟路了，开始踩点了。那毕竟北京那个交通比较复杂呀，大家都知道单双号限号啊，那你得提前得熟悉嘛，是吧？所以你可以看到了，那美国的特勤部队已经提前开始熟悉特朗普在北京访问期间的所有行程的安保外围的这么一个情况了。这是第2个方面。第3个方面，就是这一架又一架的 C-17啊飞到北京的时候啊，中国还没有官宣特朗普啊访华行程呢。那你想想，这边还没说你要应邀来访呢，你这边飞机都飞过来了啊，给人感觉好像 C-17有点迫不及待，特朗普有点迫不及待。所以就这种现象本身呢，也挺令人耐人寻味的。所以我觉得北京的老百姓这几天啊，兴致盎然的围观 C-17，主要是因为这几个方面的原因。到昨天5月11号，中国政府终于正式官宣了，说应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邀请，美国总统特朗普啊将于5月13号到5月15号对中国正式进行国事访问。谜底揭开了，那全世界呢立刻就把焦点聚焦到了北京，聚焦到了中国。因为啊，你想想啊，现在中国和美国是全世界2个最大的国家，也是影响力最大的国家。最近这2年啊，2国的关系呢也是一波三折啊。所以啊，习近平和特朗普应该说是当今世界最有影响力的2个国家元首。那他们的会面，那肯定决定了未来世界的发展啊。那全世界的媒体都在报道、关注、分析。作为全球华人媒体的 No.1，
盲区拍案呢，自然也不会缺席啊。所以我们今天就在这个特朗普访华前夕，我们呢要做一个前瞻性的分析。那么我们要分析这一次特朗普访华首先呢，我们要跟9年前特朗普第一次访华的行程做一个分析对比。我觉得很多数据我一讲起来大家可能就会发现很多有意思的信息首先，这2次访问呢，行程都是3天。2017年呢是10月8号到10月10号3天，这一次呢是5月13号到5月15号3天。在特朗普这次访华之前，很多坊间都传言这次访华的行程有可能会被压缩到2天，2天1夜。但最终中国公布特朗普访华行程的时候，还是3天，是5月13号到5月15号。因为按照中国外交部的礼宾司一般来说的规律就是你外国国家元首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这个基本上起点就是3天，低于3天往往就是工作访问了接待规格也会下降一个级别。所以最终特朗普还是3天。但这次这3天跟9年前的3天不一样，是个压缩版的3天。大家可以看一下，5月13号这一天特朗普到北京，但是5月13号这一天呢没有行程，而且也说了5月13号这一天特朗普是晚上到北京。我估计这次5月13号到北京其实就是满足了中方国事访问的最低要求，就是3天嘛。但是特朗普到北京的时候一定是踩着午夜到北京12点那个点来北京，所以到了北京之后也没有行程，就是休息了。第二天5月14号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前举行欢迎仪式，然后双边首脑会谈。所以实际上真实的行程就是2天2夜。但是9年前的那次特朗普的访华那不一样，那次呢是实打实的3天，从10月8号到北京到10月10号，那这个8号那一天的行程还很多而且那次中方给特朗普访华定调叫做国事访问加，国事访问 plus。 这一次呢中方定调呢就是国事访问，所以你看接待级别是有区别的。什么叫国事访问加plus 我在这里给大家解释一下。首先我们解释一下国事访问在中国的外交这个礼宾上有什么样的接待规格首先到机场去接机，国事访问的话一般来说都是外交部副部长以上的人。那么随着对方国家这个重要性这个级别越来越高。你像上一次特朗普访华那就是政治局委员杨洁篪到机场欢迎，然后在机场呢就铺红地毯，而且机场呢会有少先队员来欢迎。然后呢在人民大会堂门前的这个欢迎仪式3军仪仗队21响礼炮，那红地毯这是欢迎仪式紧随其后双边首脑会谈以及国宴，这都是国事访问的标配。那么在国事访问的标配之外，要想加这 plus， 那不是那么容易的。那你想想呢，礼炮是21响，那最高了，你总不能放48响吧，对吧？那怎么加？在中国有讲究，中国人是比较注重礼仪的嘛，这方面难不住中国人当年克林顿访问中国的时候中国其实也是差不多是国事访问加。中国怎么加的呢？克林顿的访华的首次行程，首站地不是北京，而是西安。在西安这个地方呢，搞了一个盛大的访唐的进城仪式。城门傍晚的时候灯光一大，克林顿进入那个西安的城门，西安市的市长在那种送给克林顿一把钥匙。你想想，西安古代的长安能够以这个进入城门仪式的方式欢迎克林顿，那这个就是国事访问加。在这个正式的国事访问的标准礼宾行程之外，开始加菜了。那么最明显的应该说就是上一次特朗普访华。上一次特朗普访华不是10月8号到北京吗？10月8号到北京之后下了飞机之后直奔故宫。习近平夫妇在故宫的宝运楼这个地方门前欢迎特朗普。欢迎特朗普这个宝运楼这个地点也有讲究宝运楼是故宫里面唯一一栋西洋建筑，
是民国之后啊建的一座专门存放文物的库房。前些年啊把库房清空了，这个地方呢就变成了一个展厅，展览故宫啊当年怎么保护文物的啊。特朗普访华之前精心选择了这个地点，在这个地方，习近平跟特朗普茶叙，先聊天。茶叙完了之后啊，两个人坐着小电瓶车到了太和殿前，整个故宫全部被清场了。然后习近平呢陪同特朗普夫妇参观三大殿，习近平是亲自陪同，亲自解说呀。You would say China 5,000 years it goes back, right? Seems to be 5,000 years, right? 5,000 at least. 有文字的是3000。And I guess the oldest culture they say is Egypt at 8,000. 对，埃及更古老一些，但是呢，文化没有断过流的，始终传承下来的只有中国。就我们这些人也是原来的人，黑头发、黄皮肤，传承下来的，我们叫龙的传人。两个人在三大殿前面寒暄啊，大家都知道那段视频网上都有啊。寒暄的时候，这个习近平就跟特朗普讲啊，说我们中国啊是这个全世界范围内历史最悠久的古国。特朗普说不对呀，那最悠久的不是埃及吗？习近平说了，埃及呢它断了。现在的埃及人跟过去的埃及人也没有关系啊，没有断的，那就是我们中国历史最悠久了，所以我们叫龙的传人。双方这寒暄就在太和殿前面，然后太和殿结束行程之后，在旁边看那个修复文物，修复那钟表什么之类的啊。然后两个人之后紧随其后的行程是坐景泰蓝，两个人共同点蓝。景泰蓝的这个行程结束之后啊，又在那个故宫里头那个戏楼畅音阁那个地方看京戏。这畅音阁啊，就是古代皇家那些皇上皇后嘛看京戏的地方。这个地方呢，专门这个让特朗普在这个地方欣赏了15分钟的京戏。15分钟的京戏里有3段戏，美猴王、贵妃醉酒。你想，特朗普也听不懂中文啊，看京戏看时间长了也是折磨，所以15分钟给他安排了3段戏。京戏结束之后啊，两个人在故宫的景福宫，搞了一个这个宴席。整个在故宫的行程啊是4个多小时。这4个多小时啊，这就叫国事访问家。为什么是国事访问家呢？就这个行程啊，是在正式欢迎特朗普的国事访问之前加的行程，而且选择这个地点是故宫啊。故宫在中国的传统文化里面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皇帝啊，意味着权力啊。那特朗普当时也特别兴奋呢，刚从故宫出来就发推特啊，说这个太宏伟了，直接把自己的推特那题图那个照片都给换了，换成了他跟习近平在那个畅音阁前面跟京剧演员合影啊。他说我期待着明天跟习近平两个人的交谈，心里特别满足。那你想想，历史上奥巴马到北京来啊，那跟习近平在瀛台夜话，大家都知道啊，2014年在瀛台夜话跟故宫直接接待特朗普，那比起来还差一个档次啊。所以说2017年那一次啊，习近平在故宫接待特朗普，是创了中国所有接待外国国家元首啊国事访问家的天花板。然后第二天呢，一早在天安门广场给他搞欢迎仪式。这之后呢，人民大会堂里头搞双边会谈，就在人民大会堂现场还有人演奏，整个过程精心排布啊，说给那个特朗普十足的面子。但这一次呢，这次不一样啊。5月13号这一天没有行程，5月14号这一天上午呢双边会谈，下午呢是天坛。天坛呢跟故宫差不多啊，但天坛我估计啊，习近平夫妇还是会亲自陪同、亲自解说的啊，这一点面子还是要给的。但是关键是天坛的行程啊，是在整个国事访问行程的里面，就是在5月14号啊，他欢迎了仪式3经仪仗队21响礼炮之后，才派你去天坛的。但是2017年那次啊，是在正式欢迎仪式之外的，那是国事访问家。所以这一次大家可以看了，中国定调就是国事访问，
而上一次呢就是国事访问加，所以这一次的特朗普访问中国啊，应该说啊，中方的接待级别略略有点下降了。那么我们再比较一下，因为美国对中国的访问啊，上一次跟这一次比起来呢，比上一次更重视了。怎么讲呢？啊，我再给大家看一下啊，上一次2017年特朗普访问中国啊，它是一个为期12天的亚洲之行中间的一站。他当时先去的夏威夷，从夏威夷去的日本，从日本又去了韩国，第3站才来到了中国。然后从中国结束之后去了越南，从越南之后呢又去了菲律宾，整个一长串的旅行啊。那我们知道，对别的国家访问呢，你是不是个单独行程？单独行程那就表示重视嘛。那么如果你是连续访问过程中间，看你是首站到哪个国家，然后呢，其次看你在哪个国家停留的时间最长，这是几个参照系啊。这一次特朗普访问中国就是单独来中国，没有其他的国家顺便行程。但上一次2017年那次呢，首站来的日本，在日本待了2天，次站在了韩国待了1天半，然后在中国待了3天，然后在越南和菲律宾各待了2天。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吗？上一次特朗普到中国，他其实只是众多亚洲之行中间的一站，虽然在中国待的时间最长啊，但是这一次那是专门来访问中国来的亚洲，有区别吧？其次，我刚才不是讲了吗？上一次来中国啊 ，C-17只来了2架，这一次呢 ，C-17来了10几架呀，差一点搬家搬过来啊。当然有人说了啊，这次因为打伊朗了，现在战争还没结束呢。万一在北京访问期间，伊朗又朝美国扔导弹怎么办？那肯定战时指挥系统就得在 C-17里头支起来啊。但不管怎么说，你可以看出来，特朗普比9年前访华更重视了。但中国呢，相对来讲啊，跟9年前比更克制了。这个你可以通过5月11号才官宣特朗普到中国进行访华这一点你可以看出来。与此同时，我不是讲了吗？是国事访问，不是国事访问加。那么我们就要问了啊，为什么9年前特朗普访华，那么中国那么隆重的欢迎特朗普，这一次呢，虽然也很隆重啊，但明显没有上一次那么隆重了啊。这9年中间，中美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导致了双方的关系发生了如此微妙的转变呢？这里我给大家做一个背景介绍。2017年啊，那10月份啊，那中国在北京盛大的欢迎特朗普啊。特朗普回到美国之后啊，来年2018年的1月份就对中国发起了首次贸易战，把中国的洗衣机呀，还有中国的太阳能电池板呢，通通加关税，加得很高啊。那于是乎啊，这中美之间的贸易战不就打起来了吗？2月份的时候，那当时刘鹤就访问美国，访问美国的时候啊，大家都看那个照片，那刘鹤一个人坐个小板凳，特朗普居高临下的看着刘鹤啊。刘鹤从2018年开始啊，那有2年左右的时间频繁往返于中美之间。中国当时啊对美国发起这个贸易战也进行报复啊，报复主要集中在，那你要是给我们加关税，那我们中国呢，我不买美国东西了，不买大豆，不买波音了，然后呢某些领域内也要适当的加一些关税啊。双方这个架一直打到了2020年，最后谈出来了一个贸易协定。这个贸易协定总体来讲是美国处于攻势，中国处于守势。那么最终呢，美国给中国加了25%的关税，第一阶段的中美贸易战算是差不多暂时休战了啊。那么这个过程啊，据事后美国的很多智库的人讲啊，中方感到非常震惊和屈辱。为什么呢？说我2017年10月份在北京好吃好喝招待你的特朗普，让你在故宫里看京戏，是吧？哪个国家元首享受过这种待遇啊？结果你一回美国你就翻脸不认真，马上回美国之后就开始搞贸易战。从中国人的角度来讲不能理解，说这美国人这个太不好打交道了。这个东西啊集中爆发啊，这种心理体验在2021年杨洁篪在阿拉斯加跟美国搞的战略对话的时候啊，我觉得最为明显。当时杨洁篪啊，那不是开场白，美国说把记者都清出去，杨洁篪说别走，我有话要讲，17分钟发言呢，
没给翻译留时间，全部用中文跟这个美国讲。我们把你们想得太好了，我们认为你们会遵守基本的外交礼节。讲我们过去把你们想得太好了，美国你最好管好你自己的事情等等啊，非常非常不高兴。结果后来杨洁篪还有一段话，那不是说得更狠吗？你们没有资格在中国的面前说你们从实力的地位出发同中国谈话。20年前、30年前，你们就没有这个地位想说话，因为中国人是不吃这一套的。你们没有资格对我们中国说，你们是凭实力跟我们中国这么对话的。几十年前你们没有这样的资格说，现在更没有资格这么讲。那段话当时啊，在互联网上非常火啊，就是那种心里的火，给人感觉憋不住了。在2021年的时候啊，那应该说啊，从这个特朗普的第一个任期一直到这个第3个任期啊，美国跟中国之间的这种外交策略发生了转变。早期的克林顿时期啊，美国都是希望跟中国建立接触，让中国融入世界，然后呢，希望中国在这个过程中改变自己的价值观，变成世界大家庭的一员。但特朗普上任之后呢，发现这个接触的结果好像没有导致这个结果，然后呢，中国更加自信了，中美之间的这个因为利益所产生的冲突越来越多了，于是乎爆发了第一次贸易战嘛。所以美方的这个立场啊，就慢慢变成了什么呢？由接触变成了一个什么？变成了一个这个，我这鼻子这个痒，又发功了。由接触慢慢变成什么呢？慢慢变成一个围绕着这个贸易冲突所展开的这样的一个外交思路。到了拜登时期呢，不光是外交冲突了，延续到科技啊、安全啊等等领域，变成了一种制度竞争。所以你看，拜登那个时期啊，当然也有疫情的因素啊，没有访华，也创了中美建交之后啊，在任总统没有访华的记录。结果到了特朗普的第2任期，那一上去不是开搞这个解放日这个关税战吗？那又开始啊跟中国开始搞起来了。但这一次啊，中国的应对方式不一样了。这一次的应对方式啊，它不再是防守了，开始直接反击。双方你给我加关税，我给你加关税，你给我加关税，最后加到100%多，最后中国使出杀手锏，那我开始搞稀土。你不是卡我的脖子吗？用关税吗？我对稀土进行管制，实际种重基础、轻稀土，美国才发现，原来自己的 F-35，包括自己的伯克级的那个巡洋舰，都得靠中国的稀土啊。那中国的这个也可以卡美国的脖子啊。所以最后发现互掐脖子，那最后呢，那可能同归于尽呢。没办法，双方只能坐下来谈呢，一直谈到去年10月份。后来不是在釜山，特朗普跟习近平又见面吗？最后达成了一个协议。这个协议是什么？双方在贸易战上休战1年。中国呢，稀土不管了，不进行管制了。美国也不给中国加那个关税了啊。说那关税呢，芬太尼的有10%，其他的10%，是吧？那这享受到美国的盟国待遇了。而且这期后大家也都知道，美国的那个10%的关税，现在美国的法院还裁定特朗普违法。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就中美关系在过去9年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正是在这种天翻地覆的变化的情况下，特朗普迎来了他第2次访华行程。这中间还有另外一个变量，就是伊朗。本来特朗普啊，去年跟习近平在釜山时候已经约好了是今年3月份访华，结果到3月份的时候，特朗普说不行，那伊朗那边打的这种火热呢，我要去的时候这不行啊，只好推迟到5月中旬了。于是乎，这次访华的行程就是在这样的一种背景下，开启了第2次习特会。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了嘛，这过去的9年的时间里头啊，整个中美关系已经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紧随其后，我们就要分析一下这次习特会啊，大致要谈什么内容。我看了一下，昨天啊，这特朗普即将要访华，他在白宫的时候接受记者提问，记者就问了：你到北京，你期望会得到什么 ？What do you hope to get out of the summit in China? I have a great relationship with President Xi. You know, he and I have gotten along well. Other than with COVID, I was not. Other than that, he and I have had.
great gentleman. I find him to be an amazing man. 1.4 billion people with a pretty iron fist. He's 特朗普就讲，我跟习近平是好哥们儿，我们俩关系非常好。他统治了14亿人民，了不起。除了疫情期间有些政策我不能接受以外，其他的政策我觉得他搞的都挺好的。所以你看到没，特朗普挺羡慕习近平的，是吧？管理14亿人，然后呢，这么大个国家，然后呢说一不二，对不对？在美国的最高法院也不买他的账，然后那国会也找他麻烦。在中国呢，习近平一言九鼎啊。所以有人说了，说的是羡慕习近平，想成为习近平啊，夸习近平。要谈哪些内容呢？他也透露了一些信息。我从这个由易到难呢，我列了这么几个目录啊。首先第一个方面，他说了要提这个黎智英的事情。黎智英大家都知道，那香港反送中运动的领袖啊，那苹果日报的老板啊，今年2月份的不是判刑了吗？20年有期徒刑。黎智英今年已经78岁了，如果他这个刑期要做满的话，他估计是活着出不来了。那你想想，关到90多岁嘛。所以黎智英被判有期徒刑20年之后，全世界都在呼吁中国政府，你把黎智英放了吧，人道角度考虑。但中国呢，就是黎智英勾结外国势力，妄图颠覆中国政府，对吧？3项罪名判处有期徒刑20年，不容其他国家干涉。但是特朗普就说，当时在釜山的时候，他就跟习近平谈了这个黎智英的事情。他还透露了一个信息，说习近平当时就曾经考虑过要释放黎智英。我个人觉得啊，黎智英这个问题啊，实际上中国政府蛮容易妥协的。为什么呢？因为啊，实际上中国政府就算是把黎智英给放了，中国也没付出什么太大的代价呀。你想想，中美双方之间大国博弈，放一个黎智英，中国政府来说，你付出什么呢？在国际社会上买一好，对不对？说中国政府出于人道角度把黎智英放了，所以这个我个人觉得有很大的可能，这一次中国政府会卖特朗普一个面子，因为此前大家都知道啊，黎智英被判刑之后啊，很多人都说只有美国总统能救黎智英。英国政府不是说了吗？跟中国政府说啊，我们希望你把黎智英换了，黎智英有英国护照，能不能转移到我们英国去服刑啊？中国政府根本没理他。那么特朗普如果这次到北京跟习近平讲，你要把黎智英放了，如果习近平把黎智英放了的话，那就算给特朗普一个非常大的面子。当然了，如果要是放黎智英啊，我觉得有2种方式。一种方式就采用英国此前建议的模式，就是黎智英因为有英国护照啊，那让黎智英回英国去服刑啊，法理上说得通。让黎智英到英国服刑，过不几天就说这人年纪太大了，赶紧放了吧，那也就这事儿就了了，对吧？这是一种模式。第二种模式呢，就过一段时间说黎智英这人身体不好，保外就医，送到英国去看病，出于人道考虑，那过去也经常采用这种方式啊，所以我觉得也完全有可能。当然黎智英放了啊，那紧随其后还有黄之锋呢，黄之锋现在还没判刑呢，所以黄之锋没判刑的情况下，如果把黎智英放了，那有可能黄之锋就成了牺牲品。当然黄之锋跟黎智英比起来啊，他的威望也不如黎智英，在国际上影响力也不如黎智英啊。美国政府当年黄之锋想要进这领事馆，美国政府都拒绝了嘛，所以黄之锋就真的有可能成为牺牲品，这是第一个方面啊。第二个方面就是经贸领域内，大家都知道去年中美之间谈的是休战1年啊，从去年10月份到今年10月份，那么休战1年之后怎么办呢？所以实际上中美双方必须得谈一个休战之后双方的，要么是一个中长期的协定，要么是一个中局性的协定。那么比较乐观的估计啊，就是中美之间要谈一个至少延期，咱们今年10月份到期的时候啊，延期再延2年。何立峰啊这2天啊正在跟美国的贝森特在这个韩国谈呢，那说明什么？那说明双方其实就在经贸领域内啊谈，最后双方可以得到什么？在经贸领域内，那最高的这个结果就是把这个协议一直延长下去嘛。当然还有一些零碎的，比如说中国宣布买美国的产品采购啊，因为当时中国
跟特朗普就承诺了，我们要采购美国的各种各样的东西，要达到多少钱？事后看好像没达到。那么采购里头呢，一个是大豆，当然更重要的是波音，能不能采购波音飞机？当然还有一个就是关于芯片问题。那么这个呢，在我看来分歧也不大，因为毕竟此前已经有一个协议了嘛。那么延期也不一定这次宣布，因为习近平下半年访问美国，访问美国的时候再宣布也不迟。但是经贸领域内，现在中美之间的分歧没有想象的那么大。第三个方面，关于人工智能、芬太尼，就这些方面啊，其实分歧也不大。人工智能呢，现在啊发展非常迅猛。那么关于它怎么制定游戏规则，需要中美这两个这个在人工智能领域内最领先的国家共同首先制定规则。其实中美之间这方面分歧都不大，包括芬太尼问题也不大。分歧大的有一点，就是那个关于核武器。美国一直这几年啊，希望跟中国谈关于核武器的军控，中国一直不感兴趣。我觉得中国不会跟美国谈。中国在没有解决台湾问题之前，是不会跟美国谈核武器的这个军备控制问题的。加班加点造呢，战略核武器，对吧？造到什么程度？造到中共真要打台湾的时候，美国不敢动手、不敢造次的地步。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想想，中国怎么可能跟美国谈核不扩散呢？谈这个军备控制呢？不可能的。那么中美之间啊，元首这次的见面，国际社会都共同预测啊，台湾问题将会是这次中美元首会议中间的重点议题。首先是去年10月份的时候，由于中美之间啊这个经贸谈判啊，在釜山那次双方没有涉及到台湾问题，因为那个时候当务之急是要解决经贸问题。但是中国每次跟美国元首会晤的时候都会谈台湾问题。那么今年2月份的时候，那么习近平不是跟特朗普通电话吗？就在反复强调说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中间的重中之重，红线中间的红线。为什么大家都猜测这次中美元首会谈中间台湾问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呢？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这次是特朗普访华，中国是主场，在中国主场上，中国要主导议题呀。那么台湾问题那是中国最关心的。第二个，现在有一个特别好的机会之窗，这个机会之窗就是伊朗。2个月之前，特朗普是打伊朗嘛，一开始打得挺顺利，把哈梅内伊给炸死了，紧随其后又开始炸伊朗学校啊，什么工厂啊，结果伊朗反击，用的萨德小摩托把那个美军的军事基地雷达都给干掉了，然后就开始封锁霍尔木斯海峡，结果一下子麻烦了，这仗现在没法打了。就前不久美国就单方面差不多宣布停火啊，双方开始谈判。这个时候为什么说是一个机会之窗呢？因为当时伊朗同意停火，那中国就在这里头施加压力了。其次，美国跟伊朗最终形成一个终局性方案，如果离开中国的支持，恐怕美国达不到目的。就在这次特朗普访华之前，前几天，伊朗的外长到北京来访问。你想想，这个时间点，伊朗外长到中国访问能做什么？肯定是中国跟伊朗在商量，跟美国如何谈。所以说，美国现在在伊朗问题上基本上是有求于中国。虽然特朗普啊在接受记者采访的时候说啊，这个中国40%的油都是通过霍尔木斯海峡，所以中国实际上这个霍尔木斯海峡对它很重要。归根结底，这个终局性方案如果没有中国的介入，美国现在很难收拾这个烂摊子。那么你想想，在这个时间点上，中国极有可能利用伊朗问题对美国施加强大的压力，对特朗普。而特朗普这个人呢，又是一个交易型的人物嘛，对他进行施加压力，压力什么？台湾问题。特朗普上台之后啊，实际上对台湾我觉得采用2条路线。第一条大家可以看一下，赖清德上任之后啊，这现在已经快2年了，没有过境过美国本土，就是他上任的第1年，去夏威夷和关岛啊溜达了一圈。这个我过去讲过啊，在台湾的元首啊过境美国里头，关岛和夏威夷是级别最低的，那美东是级别最高的，所以赖清德现在上不了美国的本土。
那去年的时候还想去啊，去那个南美去访问，美国干脆不让他过境美国本土，结果也没去成。另外一方面呢，特朗普又批准了美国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对台湾的军售。大家都知道，前几天台湾的那个国会里头啊，就军事问题吵翻天。这次特朗普卖给台湾的军售主要有哪些呢？一个是海马斯火箭炮，其次还有那个就一个自走炮，107还是109自走炮60套，还有就是反装甲的无人机。那么这些加起来啊，据说是100多亿美金。那么这些军购啊，就这一个批次啊，就超过了整个拜登政府4年的总和。所以你看嘛，两手抓，一手是不让赖清德去美国本土，另外一方面拼命的给台湾卖武器。那么中方现在的考量啊，国际社会都分析，就希望美国明确的说出来，美国反对台独。因为过去美国政府在台湾问题的立场是这样的，我呢，理解并尊重中国的一个中国政策，但是呢，我要维护台湾海峡两岸，谁也不要单方面的改变台海现状，这是美国政府的这个政策啊，不支持台湾独立。但是现在很多人都分析，中国这次习近平是希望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之窗，给美国施加压力，让特朗普明确提出来反对台独。假如说美国在过去几十年来的美国政策、美国的台湾政策面前后退半步，那中国就会采取一系列的法律方式、外交手段，对台湾施加更大的压力，那让台湾呢就承受不住了，让它自内部进行瓦解。我说的瓦解就是抵抗意志的瓦解啊。那么这个能不能实现，那就看5月14号这一天，特朗普跟习近平怎么谈了。他们双方会不会再做交易？不一定签署什么这个条约啊，能不能形成默契，这一点最重要。当然，最终的公告里头关于台湾问题如何表述，这一点呢，我觉得也是最值得观察的。那么上一次啊，特朗普跟习近平啊，在这个结束访问之前，还搞了一个正式的双方共同记者会。这一次呢，会不会有这个共同的记者会啊？大家也可以进一步的来观察啊。在这个习特会之后，我们呢也会在第一时间再给大家进行一场啊，就是这一次第2次特朗普访华之后的，那么双方访问结果的这个内容分析。好了，我今天就先讲到这里，谢谢各位。